宝家族小四妹一出生就自带全损音质包，这独特声线究竟是天生遗传，还是被两位爷爷天天互动斗出来的？韩国人气超高的小公主，硬是被两位爷爷养成了自带多种小动物叫声的可爱活宝。跟大家说，爱宝乐园刚亮相的小四妹，刚出生没几天就做出一件让无数网友哭笑不得的事儿，把自己的小嗓子喊哑了。真的不是配音，熊猫幼崽的叫声不是软糯的小奶音，而是沙沙的，特别像唐老鸭的声音。我第一次刷到视频，还以为有人后期配了音效，反复看了好几遍，才确认这是小四妹原声的叫声，音质独特又搞笑，可爱感直接拉满。这件事两位饲养爷爷只能哭笑不得。小四妹刚出生那几天，叫声软糯清甜，轻轻嘤嘤叫的时候，谁看了都会觉得心软。直到一次体检，江爷爷、宋爷爷和饲养阿姨围在一起，小心翼翼给小家伙检查身体、量体长、听心跳，折腾了挺久。刚出生的小熊猫被来回翻动，难免闹脾气，全程扯着嗓子撒娇抗议，硬生生把原本软糯的小奶音喊哑，从此多了这独特沙哑叫声。江爷爷每次看他，都是一种养了这么多年熊猫，第一次遇到这么特别小家伙的哭笑不得的神情。而且这个独特叫声一旦养成就改不掉，饿了会嘎嘎叫，困了也会嘎嘎叫。妈妈爱宝不小心把笋壳掉他脸上，他也要嘎嘎2声表达不满。这份搞笑天赋大概率刻在基因里。他爸爸乐宝也是熊猫圈有名的搞笑小熊，平时喜欢慢悠悠散步，各种可爱小动作。小四妹眼睛都没完全睁开，就有超多可爱表情包，还自带独特音效，天生自带搞笑天赋。如果你以为它只有鸭子叫声，那就太小看宝家族自带活泼搞怪的有趣基因了。没几天，小家伙又解锁全新叫声，奶乎乎的嗷呜声像小狼崽。小小的熊猫幼崽发出类似小狼的叫声，看着威风，骨子里全是奶气，又凶又软，格外讨喜。小家伙还会分场景切换叫声，想让爷爷抱抱撒娇的时候，就用嘎嘎小鸭叫；打哈欠、伸懒腰，情绪上来就突然发出嗷呜小狼叫。好几次吓得宋爷爷手里胡萝卜差点拿不稳。更有趣的是，上周两位爷爷看他长大不少，之前的体检小台子放不下，换了一张小床。没想到换新小床直接解锁第3种声线，软乎乎的奶狗嘤嘤声，搭配圆滚滚像芝麻团子的小身子，反差萌直接拉满。宋爷爷笑得满脸温柔。现在宝家族相当于拥有专属小歌唱家小鸭叫、小狼嗷呜、奶狗嘤3种声线随机切换，每天刷视频像开可爱盲盒，无数网友都被他可爱到。顺带说下4姐妹名字的小彩蛋，福宝是中韩网友投票取名，寓意幸福宝贝。爱宝生下双胞胎，姐姐辉宝，妹妹瑞宝，合起来谐音韩语回馈，寓意温柔。到小四妹，大家原本都猜会取温柔仙女风名字，还没公布正式大名，小家伙凭独特叫声收获超多可爱昵称，嘎嘎小活宝。粉丝们都不知道该喊哪个昵称。再看熊猫妈妈爱宝，带四妹的时候格外松弛，妥妥经验丰富的育儿能手。当年带福宝的时候格外紧张，离开一会儿都要把宝宝叼在嘴里。现在带小四妹，喂完奶直接把小家伙放在一旁，自己转身找舒服角落安心吃笋，淡定又从容，仿佛在说小家伙自己玩，我先好好干饭。宋爷爷拿着胡萝卜就能轻松抱走小四妹体检，爱宝全程淡定干饭，完全不担心。这份松弛母爱特别有趣。宋爷爷算是最会记录他可爱瞬间的忠实粉丝，又宠爱又喜欢记录他的可爱模样。每次体检都会把小四妹举到镜头前分享，把小家伙圆乎乎的小脸拍得清清楚楚。小四妹长大之后回看这些可爱黑历史，估计会奶乎乎的跟爷爷撒娇抗议。不过一人一熊相处特别融洽，前几天宋爷爷轻轻摸他乱糟糟的小炸毛，小家伙舒服的眯起眼睛，主动扬起头，露出软乎乎的下巴，像是让爷爷多挠一会儿。宋爷爷满眼温柔，轻轻挠着他的小下巴，小四妹安心享受的模样和妈妈爱宝淡定从容的性子一模一样，妥妥亲生小熊。如今爱宝也十分省心，小家伙还不会满地爬，能安安稳稳享受干饭时光。已经十分期待小四妹学会走路之后，乐园每天都会上演热闹有趣的家庭日常，两位爷爷都快要拦不住调皮捣蛋的小活宝。大家觉得这只自带多种小动物叫声的小四妹长大之后会被3位姐姐带成温柔小仙女，还是成为乐园超有梗的显眼包家族一员？
评论区可以聊聊你最期待它解锁哪种新叫声，我特别期待软乎乎的恐龙叫声。